你感觉呢？怎么样？我觉得可以啊。可以吧？三国是吗？也是1300块钱是吗？对呀、啊，这个可以考虑，但是我觉得啊、哦，我们还是要多看看，再多看看。就是找房子就是要多看看，不着急。嗯。今天我跟孩子爸出去以后，我们又看了很多的房子，收获还是挺大的。我们同样看了一个1300块钱一套的房子，是三居室的，两个卧室都有衣柜，南北通透，然后是三楼带电梯，小区环境也特别好，还有地下车库。最主要就是在那个小卧室里面就能看到，米果的这个学校。特变啥？特变水木上城。所以我就想着，我跟孩子爸这两天商量的啊，我们还是要多看看。嗯，货比三家吧，是吧？租房子其实跟买房子我觉得也差不多，就是你得多了解多看。我昨天呢发出去了一期视频哈，我看了一下大家的这个评论，大家的评论呢说心里话，给我感触挺深的。被教育了？嗯，被批评了是吧？嗯，被批评了。批评对。确实我感触挺深的，但是我唯一想给大家说的啊，就是可能大家误解我的意思了。我的意思呢是想让我们一家三口呢住得稍微的舒服一点，因为我们的租期呢肯定要长一点，让这个房子装修完多晾一会儿的话，我们必须要租一年的房子。如果一年的话那么长时间是吧，也不能凑合，你要是一两月的话我们也无所谓了。而且如果我是一个人单身的话，我觉得怎么样都行。但是我们一家三口呢要想给孩子一个好的生活环境啊，那我就想的租一个稍微的满意一点的。是这样的，我并不是说想租一个月5000块钱呀，或者是几千块钱那么一个房子。还有网友说你去住一个总统套间那不更好吗？要不然你再买一套房子啊。然后呢就是说我的事儿太多了啊，这样说大家可能不太了解啊。女人呢可能比男人的这个想问题啊要周全一些。其实大家应该通过视频能了解我啊，我并没有说是花很多钱在我自己的身上买一些名牌呀，或者是化妆品呀，就是很奢侈的啊，或者这样的。其实我花在自己的身上的钱特别特别少。我觉得呢租房子是我们一家三口住，我想让我们这一家人住得舒服开心，哪怕就是稍微多花一点钱。后期我可能会给大家看一下，同样1300块钱我能租到一个比这个好很多的房子。其实我就是这个意思，我并不是说这个房子不好，或者是破呀小呀什么的，然后呢我就要租一个贵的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大家可能误解我的意思了，不过我还是非常感谢大家的。再有网友就说我们这个家具啊，如果装修我们现在这套房子的话，这家具就别要了哈。可是就算是不要的话，我也不是说现在不打算要了，因为我们如果租房子的话，租一个带家具的房子和一个空房子价位是不一样的，带家具的房子是非常贵的，如果租一个空房子那很便宜。我们呢现在这个旧家具呢刚好搬过去以后可以凑合着用一年，等到这个房子装修好以后，我们再看我们这些旧家具哪个能用就放进来，哪个不能用哎就低价处理啊，或者是处理掉这样的。我是这样想的。我没有心比天高啊，我不是那样的虚伪的人。有网友说是我小姐身子丫鬟命啊，其实也确实是这样的，我的命反正也挺苦的。但是我这个小姐身子呢并不是说是我自己想享受啊，想怎么怎么样，我是想让我们这一家三口呢都住得稍微的舒心一点，让我们的心情呢也会好一点。同时呢这一年可能我也会带货啊，如果带货的话租的房子的空间太小，也不利于我带货，也不方便，因为我还有很多的样品要堆在家里这样的。我们今天看那套房子就是三个卧室，两个卧室住人，另外一个房子我可以搞成工作间，然后还可以放一些闲暇的物品在里面。大家觉得我这个想法行不行呀？不过呢我还是非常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建议和批评还有关心，真的希望大家能理解到我长远打算的这么一个想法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是特意给大家说一说我的想法啊，我也不希望很多朋友误会我。好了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也感谢你们对我们一家三口的关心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